带您来看到，为了要推销花东美景，观光局这回请到偶像团体飞轮海担任一日的列车长，带领了上千位的海外粉丝畅游东台湾，希望借着他们的高人气，打响台湾在国际上的观光知名度。有许多日韩的师奶看到了偶像，拼命尖叫，兴奋到快要昏倒了。 慢慢来，我们慢慢退，退。只要是偶像团体飞轮海所经之处，粉丝们脸孔、相机都快贴上车窗，大家拼命尖叫、挥手、摇标语，有人还忘情拍打着玻璃。我们是同团的，我们是等等，千里迢迢来台，海外粉丝团的热情疯狂，工作人员就快抵挡不住。还有日本歌迷费心穿上樱花和服，意外成为瞩目焦点。はい、フェルンハイのファンです。フェルンハイを応援できてすごい嬉しいです。 冲着飞轮海高人气，观光局包下2辆火车，由他们带领1200位海外歌迷畅游花东。当然，也要顺便推销一下架杠的火车便当。那我觉得台湾的便当一路以来都是我觉得全世界算有，每个人来台湾就是要吃他们的便当。那它其实蛮丰富的，我觉得蛮健康。这是鱼吧？对，它有鱼啊，然后还有青菜，很多不同的青菜，所以我觉得吃的蛮有感觉的。 平时只有工作才有机会坐到火车的私人，也打算借着这次活动，好好享受一下台湾铁道之美。《新闻》陈平、郭海台报道。